还有老师感染了肺结核，25个学生进行预防性投药。高雄一位国小老师7月初很长一段时间，他不断出现咳嗽、发烧等等不适的症状，到医院后才发现老师感染了肺结核。卫生局这个月9号接获通报，立刻到学校去调查，3个月内跟老师有40个小时接触的人进行追踪，包括了56名学童，而经过结合菌素的测验，25人呈现阳性反应，先投药。都已经放暑假快3个星期，学校空无一人，才传出高雄市这间国小居然有老师感染肺结核，而且3个月内长期接触的师生有70几人。不过追踪通知，只有56名学童接受检测，有25人呈现阳性反应。隔了有一段时间1-2个礼拜以上，然后他就觉得他大概就觉得不太对劲，所以去找医院看诊嘛。这名女老师带的还是毕业班，学生大多已经毕业。老师到医院检查后，发现罹患肺结核，紧急在17号晚间通知学生及家长到校进行说明。他们没有肺结核病，他们只是皮肤试验是阳性。我可以跟你讲一个数据，就全台湾可能有1/3的人，假设做皮肤试验会阳性反应，发病而且要开放性的才会传染给别人，因为怕还是会有传染的风险。高雄市疾管处表示，虽然检验呈现阳性，需要预防性投药，但只要没有发病，不会有传染风险，不用特别隔离。不过，还是针对这名老师的检体，了解是否为开放性肺结核。只是高雄市这2年多次发生老师罹患肺结核，仍引起家长恐慌。TVBS 新闻徐克成高雄报道。